老鼠看到猫屎就吓得半死啦。老鼠怕猫屎 ，mouse 老鼠。老鼠看到猫屎就吓得半死，猫屎 mouse 老鼠。咦，杨过约我来这碰面，怎么还没看到人影啊？嘿嘿嘿，姑姑，我这身春夏最新流行的老鼠春装好不好看呢？好大只的 mouse 哦，我最怕老鼠了，好恐怖啊！打死你！姑姑，放开那个女孩！姑姑是我的。你们两个都住手！有时间力气打架，还不如来跟我一起用733右脑图上学英文。过儿，你也真是的，老是爱跟来宾吃醋。这个733右脑学英文的方式真有趣。老鼠看到猫屎就吓得半死。猫屎 ，mouse， 老鼠。这当然，733右脑图像学英文就是通过图像、声音、律动的方式让你快速记忆。你这个木头娃娃当然没有听过啊。我不是木头娃娃。我美丽的小龙女，我有没有这个荣幸邀请你来我们国家，教我们这个轻松有趣的学英文方式啊？当然好啊，嘿嘿，杨过，我不在的这段期间，你记得要好好用733右脑图像学英文哦。姑姑，不要丢下我一个人。傻过，又在做白日梦了。大家记得学英文就用733右脑图像学英文哦。我们下次见，姑姑。